好，政治消息来关心，台北市长柯文哲确诊后30号正式解隔上班，但依旧有一些咳嗽的症状。上午搭公车到市府就被议员质疑这样的动作是否适当呢？柯文哲强调他都有戴口罩，更习惯托命上班。只是议会备询时再批中央任命卫福部长陈时中担任指挥官是一个防疫战略的错误，尤其听到 CDC 宣布台北市要在自由广场设置大型儿童疫苗的接种站，让柯文哲直接批评让大家去群聚，这是白痴命令。副市长黄珊珊也补充，那里有防疫急门诊，有很多快筛阳性的民众。而晚间最新消息是，医福会的执行长王必胜在脸书 PO 了自由广场的照片，吐槽表示，熟悉台北市的人都知道自由广场很大。台北市政府有没有得到任何讯息？没有，这个很白痴的命令，很白痴的命令。中央无预警要在6都设儿童疫苗大型接种站，北市选在自由广场，北市府却完全蒙在鼓里。我都在学校打完了，他要干什么？所以你觉得多此一举？没有必要，不要乱下命令了。不可能把全台北市的小学生集中去中正纪念堂打。要相信我们这些第一线的指挥官，本来打疫苗就不需要群聚了，反而乱了。在自由广场其实有很多快筛阳性的。王必胜马上po文反击，熟悉台北市的人都知道自由广场好大。指挥中心也回应，诊断筛检是在户外的自由广场，两地相距500公尺，人流并不会重叠。还是会咳嗽啊，熬不要？柯文哲确诊后首度解隔出关，早上搭公车上班依旧咳不停，却被质疑有传染风险。还好啦，隔2分。为什么要搭公车？口罩有戴好。坐公车上班的要避免一下。不用了，正常就好。随时都一路很累的，我没事我就进入那个电脑休眠状态，必要的时候可以托命工作，没问题。乡院的议会备询还是咳不完，但国民党议员要求替指挥官陈时中打分数。柯文哲话锋一转，先批国家防疫战略错误。那你觉得陈时中指挥官有没有及格？用我的标准太高了啦，像国门要开不开，这哪里是卫福部可以决定？一个卫福部部长去当这个防疫的总指挥。其实逻辑是有问题，这是一个很政治的任命，这样声调很高，难道就要一路弄下去？没有在这个疫情当中，让整个国家做该有的改变，这才是最大的战略错误。解隔首日市长身体为恙，但防疫战略在杠中央，炮火依旧不减。记者陈树强、高子尧台北报道。